各位朋友，各位同学，大家好，非常高兴又到了我们 Mr. Chen 教英文的时间了。那么在今天的节目当中，要跟各位介绍有关于偶漏跟漏以 s us 啊，那么来代换的一个句型用法。那么偶漏跟漏这个用法，这个呢啊是一个连接词，叫做虽然。那么其实在国中我们就学过这个漏跟偶漏的用法，那么它是这个所谓的让步句，也是副词子句的一种。那么两句可以对调之外呢，它同时也不能跟 but 所连用，因为 although 跟 but 只能用 although 或 but 来使用。那么这个，但是呢，在我们高中的句型呢，进一步的把 although 跟 low 这个句型呢，以 us 来代替，而形成一个非常特殊的用法。那么这个特殊用法，如果你不了解这个句型的话，很多时候在阅读测验呢，可能往往会会错意，或者是我们在这个大学考试里面也没有办法使用这样的一个比较高级的句型来使得我们的作文更完美。所以我们今天呢特别把这个 although 跟 low 的这个句型呢代换成 us 的用法让这个大家能够对这个us 的使用方法呢更加的清楚明了那么因为本来这个 us 就有很多各种不同样的用法，它可以表示身份，可以表示如此的或者是甚至用在比较级，叫做 us。 好，那么今天我们就针对这个 although 跟 low 呢，用以这个 us 来代换的时候要怎么使用的这个句型的代换来做一个详细的剖析。当然也希望呢我们同学或者是好朋友，如果觉得这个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也别忘了订阅、按赞、分享，并随时开启旁边的小铃铛，以接收到我们最新的讯息。好的，那么现在我们来看 although 跟 low 以us 来代换的一个句型用法，非常的这个重要的一个句型。好，那我们从句型里面看到那么这个括弧呢代表是 low， 当然也可以用 although 加上主词加动词，因为它本身是一个连接词，引导一个子句，加上一个这个形容词或者是这个副词，或者用 and 加上名词，那么加上另外一个句子。当然这个句子呢后面这个句子因为本身前面没有连接词，它是一个主要子句，而这个前面带连接词的这个呢就是一个标准的副词子句。好，那么现在呢前面的这个子句的部分呢，我们可以把后面的这个不定冠词加名词以及形容词副词的部分移到前面来，移到前面来的时候就会变成名词呢跟这个形容词副词调到前面去的情况。那么这边非常重要，名词一旦在前面是不加冠词，非常重要名词到前面去的，它的 a 跟 and 就消掉了，而 although 呢或者 low 到后面来就变成了 us。但是这边呢这个 us 也可以用 low 来代替，但是不可以用 although 来代替这个是比较特殊的，因为我们通常用这个 although 都是比较正式的用法，但是在代换成这个句型的时候，它这个 us 的部分只能用 low 来代替，不能用 us， 是非常 special 的那么加上主词动词，在后面加上一个另外一个主句的主词动词。好，那么这边也特别提到名词放句首时，其前不可以加 a 或 and。好，那我们就实际来操作这个句型用 us 来代替这个 although 的句型。好，比如说我们看第一题，虽然他是个老师，但他不能知道每一件事情。 Although he is a teacher, he can't know everything 当然老师不是万能老师是这个就某一方面就比较专精的一个专家所以 although he is a teacher, he can't know everything。 好，马上我们来运用这个句型，把 although 倒到后面去变成 us，而把这个不定冠词名词或者形容词副词移到前面去。好，这个地方很显然呢它有一个名词的部分，同时它加了冠词移到前面去就变成 teacher， 然后呢 although 移过来变成 us， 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特殊的句型，就变成 teacher as he is he can't know everything 就变成了用这个 us 来代替 low 的这个 although 的句型同样的第二题我们也来看一下虽然他努力但是失败了。Although he worked hard, he failed. 好，我们同样的但是在这个部分呢并没有出现名词，而是出现了一个副词。同样在公式里面我们告诉你是形容词或副词可以调到前面去。所以我们这一题呢就是 hard as he worked, he failed。
虽然他非常努力，他依然失败。Hard as he worked, he failed。如果我们在真正在大学考试或者在中级啊英文呢，我们用这样的一个句型呢，啊，当然是会让人刮目相看。Hard as he worked, he failed。好，再来我们看第三题，他虽然累了，但仍然继续做下去。Though he was tired, he kept doing it。啊，仍然保持继续做下去。好，在这个时候呢，我们发现它这个地方也是没有名词，而出现了一个形容词叫 tired。好，我们依旧把形容词移到前面去 ，tired us。好，我们把这个 low 移过来变成 us。Tired as he was, he kept doing， 不断继续做下去啊。好，第四题，虽然他很爱她，但最后他人放弃了他。Though he loved her very much, she deserted him， 把他遗弃掉 ，deserted 啊。那么 in the long run， 最后的结局 in the long run。好，我们一样的这一句里面，哎，我们这句出现的一个 very much。也是没有名词，但是 very much 不能以两个字啊。我们前面呢是以这个副词 much 移到前面，叫 much as， much as， 啊， much as he loved her， she deserted him in the long run。啊，这最后终于就这个最后结局还是抛弃他了。所以我们如果是 very much， 移 much as 移过来 ，low 变成 us。好，这是非常重要的一点。好，我们看最后一个注意啊，这边我们来一个注意，就是上述改变后的句子中也可以保留 low 而不可以使用这个 although 来代替 us， 这个地方我们刚刚也提到过了，所以我们实际上来做一个例子，再把这个重点强调一下。好，比如说虽然他很好，但我不喜欢他，他各方面都不错，可是呢偏偏呢啊就觉得看他不是很顺眼啊，也有这样的事情发生的。我们在Nigh as he is, I don't like him。 当然这个 as 就是我们讲的 low、low he is nice， 当然这个已经做了倒装了。那么在倒装的时候，如果你不想用 as 的话，我们就可以出现 nice though， nice though he is, I don't like him， 我真的不喜欢他。好，那么注意二的话，好，我们看一下注意二。好，如果句型中含有，特别注意助动词啊 ，may 的时候，就是在这个里面出现 may 的时候，必须将原型动词 v 呢，原型哦，特别注意一字句首，因为我们知道哈，一旦这个子句副词子句的部分它出现 may， 它后面会出现一个原型动词，特别注意这个情况是非常特殊的啊，因为我们在这个公式里面用到的都是所谓的名词移到前面去，或者形容词副词。但是一旦出现了所谓的 may 这个助动词的时候，我们这个地方放一个原型动词，我们直接把原型动词移到句首啊。那么 he would definitely fail， 他必然失败啊，就是这个他还是啊，那么无疑的啊，他必定失败啊，他将必然失败 ，definitely fail。好，现在呢，虽然他啊可能呢啊这个尝试去做。好，那么他终究失败。这个地方我们有个原型 ，may 原型哦，移到前面叫 try。那么 as he may 哈，我们这个地方 he may 还是我们这个地方比较特殊，是把这个 try 移到前面来。Try as he may, he will definitely fail。啊，那么这个就是所谓的，如果我们出现助动词的情况下，我们就移后面的原型。好。那么今天我们教的这个啊特殊句型是一个非常变化的句型啊，那么用 as 来代替 although 跟 low， 而一旦后面有名词或者是形容词副词，我们把它移到前面去，而名词的部分我们把冠词给省略掉，那形容词跟副词移到前面去，后面放一个 as， 那个 as 就代表虽然的意思。当然 as 我们可以用 low 来代替，但是不能用 although， 我们也可以用啊形容词副词加上一个 low 啊。那么加上主词这个样的一个句型，同时如果比较特殊的是后面如果出现 may 加原型，我们同时可以把原型动词移到前面去，使得造成一个原型动词加上 as 的这样的一个句型。所以这是一个啊多变化的句型，也是我们在这个高中以及中级英文呢非常重要的一个啊英文文法句型。也希望呢
能够这个啊，同学能够善用这个句型，用在各种的文法啊，这个啊写作方面，相信能够大大提升啊我们的写作能力啊。那么今天我们这个偶漏的这个句型呢，也就进行代换句型，也就进行到此啊。当然也希望这个影片对您有所帮助啊，别忘了订阅、按赞、分享，并一定开启旁边的小铃铛，随时接收到我们最新的讯息。好，期待下次再见，谢谢。